各位弟兄姐妹，大家早！刚刚宋长老的这个最后的故事是非常感人的，我觉得非常感动，感谢赞美主有这么好的老师。所以接着宋长老的分享，我要和大家谈谈改变生命学习的七个定律中的第二个定律，就是期望定律。好，下一页。宋长老前面提到说，每个定律都有两章。我们这个标题也是一样，有两章：观念模式，接下来是原理方法和诀窍。不过在这个之前呢，我有个起止，就跟大家稍微谈谈。我们常常看到、听到有类似这样子的谈话：父母亲跟孩子说：“哎，你每次不都考100分吗？怎么这次只考了98分？你给我好好的交代，要不然看我怎么治你。”另外的谈话，也许你听到过，就是家长跟这个小孩说：“哎呀，孩子啊，你有进步哎，平常你都是60分，这次你考了70分，加油加油。”从这些家长对孩子的对话，有意无意，家长都传递了他的这个期待或者期望，对不对？我们看到华人父母里面跟西方父母，华人父母一般的期望是什么呢？望子成龙，望女成凤。西方的父母，哎呀，说，哎呀，你只要能够自食其力就好了。整个过程和手段里面呢，华人的父母是觉得，哎，你要努力，事在人为，怕别人看你啊。然后西方父母比较顺他自然。最终的期望，我们华人父母是希望孩子们能够光宗耀祖，所以很多孩子的名字叫做耀祖或者光宗。啊，然后有的是更糟糕的，对不起啊，是父母没做到的，他希望孩子能够做到，来圆父母的梦。西方的父母一般来说了，是希望孩子能够独立思考，自己定他人生的方向。所以这些不同的期望、不同的手段，就形成了对孩子很大的影响。那么这个作者的前言呢，他讲了一个很有趣的故事，他。是在念这个，我想是神学院了。研究所毕业以后呢，他就开始教书。他教的第一个学校在 Oregon 的一个圣经书院。那么一般的圣经书院，这不是神学院，是大学部，所以本科的收高中毕业的。那么第一年级呢，有8个班，因为有个必修课叫做查经法，有8个班，1、2、3、4、5、6、7、8。那么他是被分配到教1、2、3。那么他去注册的时候，他去看看这学生啊，哎，看了半天，有一个人，有个同事跟他说：“哎呀，Bruce 啊，你真是运气太好了，我都不相信他们把第二班分给你。你看，他说我教这个六七八，你教一二三，其中包括第二班。他说为什么呢？他说第二班是最好的学生，所有这个250个学生里面，分配到高中毕业最优的学生都在第二班，所以。”你教第二班的话，你那个经历简直是太棒了。OK，好，第二天呢，才开始教课。第一班教了，哎，不错，这些学生也蛮好的。然后第二班一上课，他觉得这空气中好像有火花，哎呀，简直是学生跟老师间的互动，学生的问题太棒了。他觉得一个钟头一下就过去了。好，下午呢教第三班，那也是不错了，很好。所以这样。一个礼拜一个礼拜过去，等到学期差不多到了一半，有一天教务主任来找他，他说：“哎，Bruce 啊，你这个觉得怎么样啊？教的怎么样？”说 Bruce 就花了3分钟时间，大大的夸了这个第二班学生，说他们多棒多棒，这个学生很努力，然后学生很聪明。这个教务主任听了半天没说话，最后他说：“Bruce，你知道吗？哦，对了，Bruce 说，他说。”这不会，这个不愧于是第二班，是最好的班。这教务主任说没有啊，今年我们没有把最好的学生分在你这班，而是平均分配到每一个班。哎呀，这个 Bruce 一听简直是差点昏倒，所以他赶快回到他的办公室，他打电话说：“哎，我这个第二班是不是最好的学生？”那个注册组的那组长跟他说：“今年不是哦，今年我们改变了方法。”然后 Bruce 又看看这些学生的成绩。第二班明显比第一班要好，甚至于他最近给他们一个报告，他把第二班学生的报告拿来一看，
跟第一班、跟第二班的学、跟第三班的学生加在一起，第二班学生报告比第一跟第三班的学生的报告加起来都更多，而且更充实。所以他这个想了半天，最后他了解到了他的期望，虽然没有跟第二班学生讲，他这个期望无形中就改变了这学生的学习。好，下一页，下一页。好，我们看看这个期望的观念。这卷书啊，作者每一次都把用同样的字，观念啦等等。不过呢，我觉得因为这个我们谈到翻译的书的时候，我们希望能够还原作者的本意。好，这个观念他用的这个字呢，是 mindset，其实是一个期望者的心态，你要有什么的态度？我觉得跟观念有一点点的不同啊。他这里引用到两卷书，一个是希伯来书10章24、25节，这里说又要彼此相顾，激发爱心，勉励行善。然后底下说你们不可以停止聚会等等等等，要彼此劝勉。所以这个相顾呢，英文这里是 consider，顾就是顾念，要考虑大家，顾察，而且考虑以后要沉默思想。所以呢，先决条件一个是观察入围，另外一个是能够入围以后还要考虑。这里有个小故事，不过我就不讲了。他提到一个例子，OK。那么第二个部分的经文，他用的是希伯来书3章12到13节，特别是十三节，他说总要趁着还有今日，我把加一个括弧是及时的，天天彼此相劝或者相劝勉。免得你们中间有人被罪迷惑，心里就刚硬了。所以他觉得一个期望者的这个心态，应该是照这两节圣经来做的。我们看下一页。我刚刚说了这个，我常常在解释这个翻译的书的时候，我希望跟原作来比参考，这样的话我们可以比较能够了解作者的原汁原味，他说的是什么。这边有三个方块，左边是老师或者是家长，右边是学生，OK。那么中间所谓主题，这个主题就是说，不管老师跟学生教什么课或谈什么事情，主日学有不同的课，对不对？或者今天学生犯什么错，每一个事情都是一个 subject，一个题材。这边它翻译成主题。那么老师跟学生怎么互动？那么互动的目的是什么？互动的目的在右边，就是我们刚刚念的，就是像希伯来书讲到了，我们要善行，有爱心，有善行，这是正的方面，积极的方面。另外一个方面是消极的，是不要有学生有心的刚硬，所以他说不要内心刚硬。那么怎么做呢？上面是学生跟老师跟学生的对话，两个，一个是无形的，就是说你要暗中的观察。形成你的期望，OK，然后呢，就开始这边翻译成劝告，其实应该是劝诫跟勉励，因为有正的，有负的，正的就是他做得好，我们要勉励；做得不好的，我们要劝诫。所以这个英文叫做 exhortation，这个字其实有正负两面的意思。然后底下是怎么做？怎么做呢？你可以私下跟他做，或者公开的做，不过呢，要有持续的做，这要个人逐步的持续做。目的是要激发这个学生，这个激发我刚刚说过了，英文是 stir up 或者是 excite，激发学生两个部分，一个是好的，一个是不好的。好的是希望学生能够有爱心行善，不好的就是说不要内心刚硬，或者不要做任何的坏事情。所以每一个期待都有一个目的，你要想通，你对于这个学生或者孩子的期待目的是什么？下一页，下一页。好，我们这里讲到，OK，期望的这个原理我刚刚说过了，好像期望的原理，这边原理我们这个作者翻译，作者本来的意思是 maxim 的意思呢是在数学里面叫公理，换句话说是。不需要证明很明显的事实，我们就接受，这个叫公理，是 maxim，
比方说两点之间最短的距离是直线，这不需要证明，也不必证明，我们就会接受。另外一个 maxim 的意思呢，就是格言、箴言，圣经里的箴言跟这个字意思很接近。换句话说是智慧的言语。换句话说，期望的原理的意思呢，是说作者从他自己的亲身的体验归纳出这些原理来。OK，那这些原理的目的就是要我们了解我们的期望怎么样能够造就其他的人，像学生或孩子。第一个这个箴言或原理就是说，每一个人对每一件事情一定会都有期望。换句话说，我们跟这个孩子讲话，或者我们做每样事情，你不知不觉都在传达你的期望。孩子也许会了解，也许不了解，你不知道，甚至于你无意中传达的一个期望，你都不自觉，可是孩子看到了。就像刚刚宋长老的故事，那个老师把香水擦在脸上，然后戴那个镯子，他并没有什么用意，可是这个孩子看到了，就觉得哎呀，这个老师跟我妈妈一样。所以这个期望我们不知道，可是孩子会看到，或者有时候我们传达了半天，孩子不知道。所以原理第一个就是我们要能够自觉，任何情况你都会传达一个期望。可是呢，你要观察的是这个孩子他的光景是什么样，因为他的光景可能是好的或者不好，这是非常重要。你要了解他的情况怎么样。第二个呢，你要知道是你的期待或期望一定会影响我们自己跟其他的人。OK， 这个期待有时候我们说出来或者不说出来，不管怎么样，我们的言行会表现出来，其他人也可以看到、听到，他可以感觉得到。这边有一个故事，比方说，第一个单是他刚讲第二班的这个情景，第二班其实跟第一班、第三班一样，可是因为这个老师的期待不同，所以第二班的表现更好。另外还有一个全民调查的小故事，在1900年，美国大概每10年吧做一个全民调查，他们请了一个公司发展了一个机器，这个机器呢是要调查人把这个资料打在卡片上，然后呢用这个机器来最后来把它统计出来。其实这公司就是 IBM 的前身，这公司就是 IBM。那么当时呢，他做全民调查的时候呢，他让这个调查的人来受训，这个 IBM 的人就跟他讲说，大概每个人一天可以打550张，啊，大家一听这么多，烦死了。所以全民调查到差不多前面几个月下来，发现大家平常没有到550张，大概就是只有200张、300张，因为大家觉得很烦，不愿意打字。结果到第4、5个月呢，发现哎呀，全民调查的人数不够。他们就另外招了一批，大概2000多个人，可是因为地方也没有，所以他们把这2000多个新的调查的人员呢放在另外一个 building， 然后也是接受这个训练。不过这次呢，他们没有提你一天可以打多少，结果他们一个月下来发现，这新的这一批人，你猜猜一天打了多少？一天打了2500张，5倍。所以有时候这个期待，你说他在一天只能打550张，他就到那里就不会再进步了。你没有讲的时候，反而他们的表现超过你的想象，所以很有意思。下一页。那么第三个原理就是讲到，期望虽然是基于过去，可是呢，我们也会了解，会影响到现在和将来。好，那这个我想我们都知道。第四，这个原理比较重要。就是我们的言行跟态度再再都会表现我们的期望，因此呢，我们要知道好的期望是怎么样表达，它有哪些特质。比方说，第一个，我们要表达我们相信这个人、这个学生也好、孩子的潜力，而且要用未来字眼。好比说，哎呀，你好棒，你将来一定，假如他喜欢运动的话，你将来一定可以成为一个很好的篮球选手。我相信你说好的爸妈大概常常会鼓励他。OK， 然后呢，尽量说正面，不要说反面，这个里面有技巧。待会儿我讲到一个，就是说从反面里面找出正面的这个特质，因为这样的话，你可以描述未来，让他觉得这是未来是一个好的，而不是坏的。未来他没有恐惧，所以这个是非常重要。然后这个期望呢，也不要太高或太低，因为
太高太低的话，他有时候觉得做不到，或者觉得很无聊，所以不要分享你的期望，而是要了解他想要做的是什么。最后呢，尽量用鼓励 ，OK， 好，大概就是这些，我想很实际的例子。好，下一页。下一页，好，那么这些我们刚刚讲过的那个作者把这个前面讲那个学生老师跟这些关系，他把它细化，把它细化了所谓的期望的方法，分成了五个步骤。这五个步骤呢，我们看中文的翻译很好了，可是呢，你可能感觉不出来他那些特点。事实上作者是很小心的，你看这边我们中文翻成细查、揭露、感受、期待、钟爱等等，英文里面这全是五个字，全是E开头 examine, expose, emotion, expect 跟 endure， 全是E开头， 很容易记。然后底下是这些动作， 这五个字里面四个是动词，一个是名词，然后底下呢是讲这些行为的这个结果， OK，那么我们中文写成为留意、描述、反应、期望和爱。好，那么这边呢，中间的部分就是讲这个老师怎么跟学生沟通啊，你要激发他们，你用什么话语，所以老师会讲，比方说你刚刚做了什么什么什么。那么这里中文翻译的有一点点的不太正确，这个引号应该在最后，你看英文的话就很清楚， You just did what， 整个是要讲的，而不是说你刚刚做了，要把那个做了什么东西加进去。好，我们一个一个来看下一页。好，这个方法有五个步骤，第一个步骤是观察，这观察要很用心的观察，而不是说随便看。那么这边说你要造就的人，这个作者用的字是 blossom， 你要让这个孩子能够开花，能够变得很棒，所以是造就的意思， OK， 你要先观察他，观察了以后呢，你才能够做下一步。好，所以观察必须 要用心来观察，英文是 pay attention。 那第二个步骤呢，你就要说出来，说出来他做了什么。比方说这个孩子今天上课的时候， 你的课是接了他体育课，他回来一头大汗，表示他运动了很多。另外一个孩子回来虽然上体育课，可是脸上一点汗都没有，所以你要观察这些人，然后你就跟那个孩子说，哎呀，你今天是不是很累了，你在体育课的时候，所以你要把他的这个表现或他的行为或他做的事情，你要把它揭露出来，这个叫做 expose， 或者我们说说出那个人做了什么。好，然后这边呢你要稍微停下，这个停下，这个停的可长可短，可能几分钟，可能是一两天，因为看孩子能不能够沉淀，你刚刚讲的话他能不能听进去，这个停下是看情形而定。可是呢你一定要稍微停一下，接着你要讲说你对于那个人所做的事情的感受。比方说那孩子流了汗进来，你说哎呀你满头大汗，就是说你 expose， OK， 你 describe， 你把它描述。然后接下来你说哎呀你是不是要喝点水， OK， 或者你说一定是很热吧，要是我的话我就要昏倒了。所以你要讲说他做的事情你的感受是什么，所以这个 emotion 就要出来，表示很关心他或者是什么。好，接下来你当然要停下。第四步就是你要告诉他的期望，你可以说哎呀我相信你篮球打这么好，将来你一定可以进 NBA， 到不了 Blaker 至少也可以到 Clipper， 比方说这么说， OK， 你要表示说你的期望，就是停下。最后呢以适当的接触使那个人感受到爱， endanger 这个字， endear 这个字一般用英文是说 endear yourself to someone， 就是说你要让自己表现到别人能够愿意爱你，愿意听你的话。所以呢这个其实就跟刚刚宋导老讲的，你不管做什么事情你要把你的爱表现出来，假如没有爱的话 you are nothing， OK。 那么这边呢黄文博士在他的这个亲密之里面提到很多很多次，这个人呢除非感受到爱，要不然他不会改变的，或不愿意改变。所以最后这一步呢就是要让你的爱来感动他，他才会做出改变，做出你要他的改变。下一页。好，这边讲到诀窍了，诀窍呢就是最大化
所谓最大化的意思就是它这个字本来叫做 maximizer， maximizer 的意思呢就是说能够把所有的期待的结果最好。我们这边讲第一，有目的的利用机会，把握任何机会。这边我讲个小故事，有一次这个作者的女儿三次数学都是 F 不及格，这个女儿很聪明，也不跟她爸妈讲，一直到第三次找到一个机会，她觉得爸妈不会不高兴，就跟她爸妈讲。然后这个作者一看，我的天哪，三个 F， 她当然是很不高兴，很难过。不过后来她一想，哎呀，我要表达一个怎么样抓住这个机会来表达她，所以她就说好，她就跟她女儿说，好吧，拿起你大衣，他们是住在比较冷的地方 ，Oregon 下雪，拿起大衣，我们出去。她太太跟她说，你要干嘛？她说走，我们一起走，我们去吃冰激凌。我要鼓励奖励这个女儿。奖励什么呢？奖励他勇敢的承认三次不及格。所以你看到没有，任何负面的情况你要能够找到正面的东西来表达你的期待，这个叫做有目的的来利用机会。当然这里面包括很多其他用创新的方式来表达，或者挑正确的话来下一页等等。 next。第四讲了四目交接、肢体语言，这些都是关于怎么样来表达期望。其中有一个我稍微讲一下，就是四目交接。假如对方是孩子的话，你甚至得跪下来。有个人告诉我，你到一个教会看看这个教会成长的好不好，看看他的儿童事工做的好不好。儿童事工做的好不好，看这些教会训练他的这些大人怎么训练。一个好的儿童事工教会，每一个大人跟孩子谈话的时候，他会蹲下来，让孩子的眼睛跟他眼睛一起平来望。所以肢体语言接触都是跟你的期望表达非常重要的。好的，我讲的比较仓促点，好，谢谢大家。我们谢谢廖长老给我们的分享啊，我想真的是有爱才有阳啊，有爱才有学生，我们的教导才有意义啊。求神真的是祝福我们每一个人。那这一章啊也是非常宝贵，也是比较复杂，我们需要去整理的啊，怎么样有对的期待，然后我们的话会对我们的学生产生什么样的影响啊。他最后有举到一个太空梭条件号失事者，一个罹难者的话语，他说教书使我接触到未来啊。我不知道你有没有这样子的感受，你有没有接触到未来，在我们在教导当中有没有接触到未来。其实做父母做家长的也是在教导我们的儿女，扮演教导者的角色，我们也真的是就是接触到未来啊，在建造一个未来的神国的国家的栋梁啊，人才。好，我们把下面的单元应用定律交给杨道华长老。